这是庄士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唐诗三百首》卷二，第四十九首《秦歌·李齐注》。秦歌李记，既然有酒欢尽歇，今朝明天光明天个。我家心痛，我半回双色万把红叶衣，东南花街脚尖灰，且叹绿水何处为，一生一荡莫改迁。苏州不敢相拥兮兮，秦淮红树强一里，甘果阴山将出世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